平常在台南要带客人看房子都是骑机车，那有时候为了节省等红绿灯的时间，所以我们都会转到小巷子里面，然后就会发现一些很不错的巷弄美食。那今天我们就是冒着被大家围剿的风险，我们去介绍这些巷弄美食。你们有没有觉得刚刚那2个男生很眼熟啊？继续看下去，我们马上揭晓他们的真实身份。今天烟波到了台南，请最在地的房仲大哥大姐带我们深入还没有观光客发现的私藏小角落，让美好回忆 check in 你的脑海，跟着烟波 check in 台南。影片开始前，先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即享烟波专属优惠。有在滑 IG 的人，最近应该很常看到2个穿着西装的男子到处跳着迷因舞蹈，吸引大量的网友追踪关注。今天我们直接来到了他们的地盘突袭。其实啊，他们已经是在台南在地经营非常久的专业房屋中介哦。我觉得这影片要拍很久，要拍很辛苦，这样子。大家好，我们是幸福家不动产的侯立发团队，我是嘎帅，我是蔡波，我是李大哥，我是阿奇。如果我们平常在台南要带客人看房子都是骑机车，那有时候为了节省等红绿灯的时间，所以我们都会转到小巷子里面，然后就会发现一些很不错的巷弄美食。那今天我们就是冒着被大家围剿的风险，我们去介绍这些巷弄美食。大家来到台南，应该都会看到很多帆布广告，因为我们的蓝色其实很显眼，公车上有，那大楼上有，然后还有一些房屋外观。公司的部分，我觉得可以请我们副总来讲，会比较清楚。蔡波会带大家去找我们副总。这个是我们公司的副总，他算是把我大家都算掰弯的，从 I 人掰弯到 E 人这样子。幸福家是我们台南在地自创的品牌。我们公司草创期是在民国94年，一开始是做代销，做了一段时间以后，刚好遇到921，然后我们就转型做房仲。那公司从10个人到现在已经有1300多人。以台南市房仲从业人员来讲的话，目前每4个人就有1个人是幸福家的成员。因为一开始也是很木讷哦，那出了社会以后才知道自己也蛮帅的哦，那也蛮热情的方面。像我刚刚不是说我都会在骑车的时候，我也要减少等红绿灯的时间，所以我们都会到巷子里乱晃。因为当初都要去接小孩，在等小孩的时候无聊，那我就车骑着到处跑，那换一换刚好换到这一家店，那因为它外观很特别，那又在巷子里面，啊就引起我的好奇心，就进去吃饭。进去以后才知道它是一间餐酒馆。慢潮90，它在最前身原本就会类似像这样子的风格，就只有2片墙壁，里面都是杂草，所以它才叫慢潮。90是因为他们店就几个年轻人，然后一起出来创业这样。它是一间餐酒馆，其实蛮常下班就会过来这边吃个小东西，然后喝他们的小猪。就像我们每次来都会点这个干贝加，它下面会有一个法式面包吧，因为它真的超好吃。非常推这一道，它的干贝有先炙烧，它的吐司非常的酥，它搭配起来你一口进去就是层次非常丰富。我觉得他们这边鸭胸处理的很好，它的口感还蛮嫩，就很像会在高级餐厅吃到的鸭子。虽然它灯光都暗暗的，但是其实它的摆盘跟那个味道都是很有层次。每道其实都还蛮因为我本来就是比较挑嘴的，所以其实会让我喜欢，甚至会一直在来的店家就不用太担心，因为我很讲究一间餐厅它的卫生、它的食材、它的前置作业等等的，员工的颜值都特别挑过，老板也很帅。他们这边调酒也还不错，搭餐点我觉得很素。老板还会偶尔跟你一起喝哦。推荐如果想要是聚会或是约会的绝佳秘密景点，在巷子里应该不太容易被发现。我们现在在台南的民族路3段，等一下要带大家去看的是一间非常可爱的猫咪旅馆。它很容易错过，因为它就在八宝滨旁边的红砖道进去，所以如果没有人带路的话，一下子就会错过了。可以拍它，帮它套鞋套了。那我就下面问你哦，而且好几张路猫都看到了。请问这个
画面，为什么我觉得不是很舒服？如果你来台南，可能吃也吃完了，看也看完了，买也买完了，那不妨可以来这间台南是目前一间就是猫咪最多、那品种也最多的撸猫旅馆。这些猫咪其实全都是伴娘她自己一个人的猫咪，是因为偶然的机会带她看房子，那才知道哦，原来她养了这么多猫，因为她的梦想就是要自己一个人养100只猫咪。那她这边还有关东煮、咖啡、点心都任你吃，冰淇淋都免费的，重点是它非常便宜，撸猫撸到爽。今天刚好约了一位客人看房子，那等一下就带你们介绍一下房仲都在做什么事。啊，对，里面请，直接带你看房子。上次你说你想要高楼层的，有些客人会讲说，哦，我现在跟你约，那我们马上就要看。可是其实我们在带看房之前需要做很多准备工作，联络钥匙是基本的嘛。那我可能要看一下附近的行情，然后准备很多资料要给客人，而不是说人过去，然后房子带你看看就好了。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部分？像有些可能会有壁刀、路冲，或是说尾尖，我们会先调查。事前我要准备很多功课，可能就是会先跳舞之类的，就是跳一段舞。就不会防备心，对，防备心就不会那么强这样子。而且我们工作就是真的非常弹性，所以我们都会趁比较没有人的时候，就是平日，然后去踩点吃一些大家平常需要大排长龙的东西。大家来台南玩的话，推荐大家可以租摩托车，然后到处走走晃晃，或许可以发现很不一样的台南小吃。这边是中西区的台南武庙，我们有一间非常喜欢吃的霸丸，叫做武庙霸丸。在这边，它皮薄馅多，然后它旁边还有一间冬瓜茶，等一下可以带你们一起去吃哦。这间我们中午就是很常会来吃，我必点的就是它的霸丸，还有它的四神汤。然后有一个小配方呢，就是一定要先喝四神汤，然后再吃霸丸，因为如果吃了霸丸之后再喝四神汤会有点苦。哦。霸王它的特色就是要加瓦萨比，就是你不要觉得很奇怪，就是非常非常搭。然后我们瓦萨比就是会稍微跟旁边的酱拌一拌。然后它的霸王我很喜欢的是因为它的皮很好咬，不会像炸的那么的韧，而且很薄，很薄，非常薄。然后里面全部都是肉，然后它里面就是那个油葱的味道非常的香。因为它就在霸王旁边，所以就是一个 set。然后我会点冬瓜茶。心累、口渴又脚累的时候，就是要来一杯原味的冬瓜茶。当你被客人退了3次斡旋之后，来这边喝杯冬瓜茶，疗愈身心灵是好的。如果不喜欢那么甜的话，可以点它的冬瓜柠檬。它不会有那种糖的味道，它就是纯冬瓜砖去熬出来的。我是一个非常不喜欢吃甜点的人，那在台南这间泡芙是唯一一家我会把它吃完，包括它的内馅、包装纸都吃下去。当然它烤的就是外表像饼干，那它的馅非常的多，它的巧克力很绵，而且不会很甜，不会很腻。他们的泡芙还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即使是你放好几个小时后再吃，它都还是一样的脆度，都不会软掉。价格3个110。他吃啊，他一定想吃啊，是爱吃甜点的。你刚刚有看到他的嘴巴吗？就是旁边都会有粉，还有一些什么酱料，你等一下可以看。今天呢，我们刚好要拍影片，然后男团已经在里面了。我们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平常影片到底是怎么制作的。我们每次拍都会吵架，然后吵赢面还是拍完，主要都是靠剪辑啊，因为刚才有看到是完全是被强迫。这可以讲吗？那你们觉得你们自己跳得好吗？哦，一定是不好的、啊，一定是不好的，一定是不好的、啊。我觉得观众就是喜欢看这个东西，跳得好的就不会在这边卖房子了。对。因为现在是自媒体时代，然后短影音其实现在是一个趋势，大家可能就已经不想再看
死广告了，所以我们才想说赶换一个方式去做，看能不能让大家对房仲可以不要有那么重的戒心。对，客人防备心会更重。对，因为你毕竟这动辄就是百万、千万或者是亿，因为毕竟是不动产的东西，所以你的专业的程度什么都是要拿出来给人家看得到的。因为我们也没有想说可能会有多好的成绩，或是多大的影响。原本想说可能就我们自己的或是自己认识的朋友这样看的。应该说我们没想过影片的发酵会这么快跟这么的广啊。从亲朋好友，然后后面慢慢的到有一些客人真的是读完视讯，我说，哎，这个是不是？有8成我们环台下，真的他们是见到我们比看房子还开心。传递正能量，然后欢乐的气氛，让大家喜欢这个频道，喜欢台南。因为台南人就是一个很热情、很 chill 的一个地方，把我们的这个台南特色呢，透过影片传递给大家。接下来是来台南一定要去逛的，而且是台南现在非常少见的店面，是一间很大间的干妈店。如果你喜欢那种古早味的糖果啊，来这间找，一定找得到你要的。现在没了，以前我奶奶都会带我去楼下的超商买，然后一个就是十几块，5块10块。这个是表现好才会有的。对啊，然后这鸡块饼干超赞。台北人请问知道那个米德混吗？这个就是有一个小吸管，然后就要慢慢吸，这样吸太快会呛到。国小才会有的那种戒指它，好久没看到了。看这个巧克力酱，在这边可以找到你童年的回忆，就是各式各样的糖果。60、70、80年代的古早味的话，这边有很多宝藏可以慢慢挖。台南只有一对夫妻他们有做，然后他就是拜拜的时候都会用到，而且他们只限定台南，因为他也做不出来，其他县市也没有了。这是很古老的糖果罐诶，现在没有看过这个东西吧？里面就是会放这种，就是喜糖上面会看到这种很古早的那种，光是这个就是古董了吧，就很值得来看。它这个是阿周家以前才会有的牛奶糖，对，它就融化饼，然后粘在这个袋子上面。这个不知道为什么没人吃，还可以一直做到现在，到底谁会吃？我的天！会得罪很多人。剪掉。这个3色软糖，第一个它拜拜具有意义，第二个实在很好吃，它很有那个古早很好吃，不理解，很少真的要看到最古早味的东西跟糖果，一定要来这里。但它不应该在这里，还是还是。那身为台南人，一定要喝最道地、最浮沉的味道，一定就是巧玲它的桂花红茶。那推荐就是真的不喝糖的，你可以喝微糖；要比较有味道一点，可以尝试半糖。那基本上他们的微糖喝起来也会像无糖的感觉。老板娘真的非常的热情。这家店他们比较特别的是，他们的糖都是自己手工下去炒糖，他们是用红糖下去炒的，所以他们的饮料喝起来都会有特别的一种香气。运气好的话，你来点餐的时候，刚好他可能会在旁边炒完糖，那你会闻到很香很香的他们的那个炒完糖的味道。在这家店的后面，本身之前有接一个案子，然后就刚好意外的发现了这间巧玲，那才知道说原来他们是这么道地。喝个几次之后，就跟老板很熟了。我们可能上班到一半休息，我们就会特别绕过来，一定会买一下他们的饮料，然后带回去跟同事分享，或者跟客人一起喝这样。刚刚他说常常买回来给同事喝，但是我们从来没喝过。对，我是第一次喝。他只有买给自己喝，买了10杯都是自己喝。我刚刚有问他说有没有哪些是没有咖啡因可以推荐的，然后他是推荐我麦普茶，里面就是有决明子，然后麦茶这样子，不会有负担。像我这样子不要咖啡因的，就推荐麦皮茶。我刚刚进来是被这个珍珠吸引到，这个珍珠真的是非常 Q， 而且它不会因为你里面加冰块而太粒，它是比较粒粒分明，然后软硬适中的。粒粒分明，有全用粒粒分明写啊，真的啊，它真的是分开啊，你看。第一年喝完了，对不对？再继续喝，去搭嘞。饭姐姐帮你吃，甚至全部喝完，姐姐全部免费帮你去。要不要再来一点？这样你会吃很多亏。你这已经第3杯了，第三杯，对，这样就好了。可以啊。太热情了，太热情了。不够再帮你加。果然热情，台南人就是不一样，满到吸管都满出来了。这就是为什么要定居台南的原因。现在从饮料这小细节就看得出来了吧？
我们4个都是台南人。我有一个朋友来台南，他说东西真的很甜。大家都讲拿一根棍子在棉花糖，市区绕一圈就会有棉花糖。所以小时候我还没有离开台南之前，真的吃东西就觉得就这样子，大家太浮夸了。可是我后来有到中部读书，台南东西真的偏甜，真的是真的。台南比较有气质。对，以前是有钱人才可以吃糖。外县市如果会喜欢来台南住自产的话，那是因为步调上可能真的比起其他外县市会比较慢。其实我遇到的是蛮多客人，他们是想要来台南买糖，他们有些是为了要开餐厅，为了要退休，因为台南的步调是比较慢，但是相对的生活技能也很好。就刚好今天有机会就带大家去吃我平常也会去吃的一些巷口美食这样。你现在来到小北商圈旁的提贝街早午餐。那我们在等客人的时候，刚好意外走进来，然后去发现到这间的，因为它算是在我们小北商圈很里面的巷子，基本上这边汽车进不来，所以这边算是我的隐藏版的菜单。我来这都是点它那个黑色的黑猪堡啊，炸猪排很厚，然后里面有加花生酱，因为我的食量算比较大，所以我都会点这个。它的鸡腿很好吃，它的口感非常的脆，里面非常的嫩，而且它的饮品很有特色。可能我平常也蛮喜欢喝柠檬咖啡，所以我到每一间店都会去点柠檬咖啡，但是喝下来我还是最喜欢这个酒。然后老板非常的好玩，很热情。来台南玩，我也蛮推荐国华街这边的可丽。那个人最喜欢吃的口味就是巧克力加 cheese， 它就是咸甜的口感。台南就是要吃咸甜口味，这个是起司炼乳，我已经从他在夜市吃到现在，应该有几个条还是挖空的。可丽饼我喜欢脆的，我不喜欢那种软软的，它这个是有点像饼干，很脆。用料也绝对不手软。超脆。对啊。刚刚板娘跟我说，他们这间已经开30年，我吓到啊！他居然开那么久，比我还要。台南的夜市周一到周日都有，我们就是大五花。那我们现在是来到我们台南最大最著名的夜市花园夜市。台南的夜市跟中北部比较不一样，因为中北部大部分都是一条街这样子，那我们台南的话就是一整块的土地。那等会会带你们去看几家我们个人是比较喜欢吃、比较推荐的小吃。这个老板其实就是我们之前带看的时候客人的朋友，然后人潮真的非常多，从刚一直排队到现在。就是跟一般糖葫芦直接沾糖不一样，它糖不会裹那么多，所以你吃起来不会很硬，然后也不会甜到让人觉得可能吃第2口你就腻了。它不会被热的糖去带掉水果原本的甜度跟它的口感。我原本以为那个糖会很黏，但它其实是很脆很硬的，你可以吃得到糖的脆的那个口感，然后水果的味道也还保留在，而且完全不会粘牙，很好吃哎。它很适合小朋友吃，像小朋友不能吃太甜的东西。好好吃哦。我要把它吃完了，这样没有留给他们，要脆版龙须糖。对，那个。我们要打破糖葫芦的迷思，他们的草莓是真的有洗的，不是真的像大家说的什么草莓都没洗，所以不敢吃这样。至少这一家是有洗。就跟你说真的有洗吧，一定要这么多人看吗？对，一定要这么多，一定要这么多人看吗？什么时候跳舞啊？现在拍。就是这样啊。它的皮很薄，然后里面有饼干很脆，那加一点辣，而在你可能不会很饿，但又想吃点东西的时候，来夜市可以快闪买一下。它可以完全客制化，你想要甜一点、咸一点、辣一点，还是不要菜，加一点钱都没有问题。原本我是没有要拍进去的，不过因为太好吃，我自己想带回去。我觉得它的汤头比较特别，就是它那个胡椒味道蛮到位的，然后它的鸭血也蛮好吃，口感不错。喜欢吃麻辣鸭血或者鱼蛋的朋友可以试试看，真的不错。而且台南基本上几乎每个夜市都有啦。到夜市我很少会想要买这种分量比较多的葱油饼，可是我觉得他们很特别的是，他们你看它是烘的，感觉里面是有老面的那种香气跟甜味，不知不觉就会把一整碗全部吃完。
像这间就是如果你吃了东西，然后想要解腻，要买饮料，但是又不想太有罪恶感的话，我觉得选这间，因为它就是综合果菜、蔬果都有，然后蛮健康的这样子，而且这间排超级久，然后其实还有其他间，但是我就是会找这个老板任明雄鹤。有时候台南是很适合居住的一个地方，就是很慢，然后很悠闲，所以真的很推荐大家可以来这边旅游也好，自产也好，退休也好。他自产是重点，欢迎大家来台南吃吃喝喝，也欢迎大家订阅烟波的 YouTube 频道哦。烟波之地台南，吃喝玩乐一把抓，订阅我们，带你认识更多台湾在地好滋味。我们下期影片见啦！我们现在来到烟波吃早餐，我们刚刚自己客制化松露和牛肉燥饭，然后再加一颗蛋，超完美。觉得在这边最让我忘不了的就是他们的那道味噌汤，还有破布子，布子真的是在台南府城这边绝对是不能少的。它的品相超级无敌多，西式的、中式的烤面包，它光是酱大概就有8种，或是甚至以上就让你选。然后还有豆花，还有什么意式冰淇淋啊。然后我已经吃了2轮、3轮的，我觉得我等一下还会再吃一轮。印象深刻，我觉得是炒花枝意面，因为我没有想到会跟台南的味道那么的类似，真的有把又酸然后又甜的味道融进去面里面，蛮力饱，那个吃起来的口感就是不会太腻，然后还有手冲的牛肉汤，我觉得这算是结合台南的饮食习惯。我们身为中地其实真的很少在吃早餐，因为真的工作比较忙，起来就直接工作了。那这个早餐真的是还不错，推荐大家可以来试试看。